摔到哪儿啊？疼呀，腿。我看看。爸爸，他为什么会叫你爸爸？你为什么他不服我呀？我才是你老婆呀！你知不知道我已经怀孕了？够了，江岩，你是一个成年人，跟一个小孩计较什么？你自己站起来不就行了？轩轩他已经没有爸爸了，他随口叫我一声而已，你非要拿这个做话题来伤害他吗？江妍姐，我知道我和许硕哥从小一起长大，青梅竹马，你一直看我都不顺眼。可是你为什么要故意撞轩轩的滑板车呀？我故意，我也被撞了，我也是受害者。你能不能不要无理取闹？他是一个小孩儿，他怎么会故意撞你？孩子怎么了？孩子就不能是恶魔了吗？你说什么？我说他是恶魔。你真是太过分了！好疼啊！许爸爸带你去医院啊！其实我肚子好疼，我要去医院，我得去医院。你怎么了？江妍姐，你吃我醋我能理解，你不会连一个孩子的醋都要吃吧？轩轩刚受伤了，你就说你肚子疼，你一会儿不会还要说你怀孕了吧？徐叔，我确实是。我确实是怀孕了。坚持住，来。我肚子好疼，我要去医院，我得去医院。旭硕哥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不开车呀？我有点不放心江岩，我得回去看看。我也刚想说呢，他虽然是故意撞伤轩轩，但他毕竟是你的妻子，你也不能不管他。怎么了？我怀孕了，可是我肚子好痛，救救我！啊，我这就送你去医院。来，江岩，你又骗我！周医生，那边来了一个试管婴儿10年才怀上的孕妇，现在情况十分危急，其他医生都不敢接手，只能请这个权威专家。走，去看看。哎，等等！哎呀，还真是你！不是说让你保护好自己吗？你老公呢？赶紧叫你家人过来啊！我老公来不了了，医生，我求求你，一定要救救我的孩子！先别说话，先去做检查，快坐。医生，求求你，救救我的孩子，求求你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什么意思啊？请节哀吧，请节哀吧。喂，老周啊，
那个孕妇怎么样了？还能怎么样？孩子没了呗。这件事情我们确实有责任，到时候多给点人道主义赔偿吧。这是钱能解决的事儿啊！人家老公本来精子就不好，而且还是3代单传，错过这次机会，可能就断子绝孙了。你觉得这是钱能解决的事儿吗？你说什么？精子质量不好，3代单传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这个孕妇也真是可惜，要不是院长中途把周医生叫走了，那个孩子一定能保住。那孕妇也是可怜啊，为了保住这点孩子，连院长是她老公这种谎都撒得出来，也还是没用啊。你们说什么？哎，院长，那个孕妇怎么了？你说，说话呀！医生，我肚子好痛，我要去医院，我得去医院。不可能！周医生，不可能！一定是弄错了。不是的，孩子没了，我们的孩子没了，我们辛辛苦苦做了3次试管的孩子没了。江岩，你没事吧？来，对不起，刚刚是我不好，在你和别人起争执的时候，我没有帮你说话，对你态度还这么不好，我向你道歉。你也知道我这个人喜欢孩子，一遇到孩子的事情，我就……孩子。行了，不说这个。你来医院干什么？是哪不舒服吗？你现在正在做试管，一定要注意身体。等身体好了，才更容易成功。徐硕，你太可笑了！你知不知道？知道什么？徐硕，你为了你那点可怜的男性尊严，你不公开我是你的妻子，你怕你这些医院的同事知道，你怕他们知道你不孕，你小声点儿。江岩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我求求你理解理解我好不好？我是个男人，我要面子的。面子又是面子，面子就这么重要吗？徐硕，真是活该断子绝孙。什么？说你就不配有孩子。你又在耍什么小脾气？轩轩只是个孩子，你跟他计较什么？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我跟他妈妈没有任何关系，你怎么就是不理解？我就单纯的喜欢孩子而已。等以后咱们的孩子出生了，我一定会把他宠上天的，好不好？宠上天，没有机会了。你说什么？你不是说我有一个精子被盘活了吗？你现在说这个话到底什么意思？到底什么意思？你说呀！因为就在刚刚。轩轩，轩轩，哎，你俩过来，你们俩把病人送到病房。要不是院长把周医生支走，这个孕妇也不会流产。这个唱得出啊？不知道。放我！徐硕，我要你服！江岩，有什么事回家说，别闹了，好不好？我耍小脾气，我别闹了。徐硕，我就是太体谅你了，我太懂事了。所以我才会受了那么多的苦，受了那么多的罪，我到现在连我自己的孩子我都没有，我才会落得现在这个下场。
你现在还有脸让我懂事？你到底怎么了？你到底怎么了？你不要再跟阿姨吵架了，我知道都是因为我，阿姨她不喜欢我。爸爸，你就不理我了，你不管我了吗？轩轩，不会的，你这么可爱，阿姨也喜欢轩轩。我就是不喜欢他，我就是讨厌他，我就是讨厌你。要不是你今天撞到我，我也不会摔倒。我就是讨厌你。江岩，你疯了！他只是个孩子。孩子怎么了？孩子我也讨厌他。爸爸。是说，你们才叫一家三口。我们离婚吧。江岩，江岩，对不起，刚刚我太冲动了。咱们13年的婚姻，你怎么能因为吃轩轩的醋就跟我提离婚？你当婚姻是什么？儿戏吗？是我把婚姻当儿戏吗？我是不会跟你离婚的。老公，我有一个惊喜告诉你，等我回家。就在几个小时之前，你说要给我一个惊喜，为什么就在短短的几个小时之后，你就要跟我闹离婚？我真的无法理解啊，无法理解。你想知道吗？那你就今天晚上6点前回家，我就告诉你。江岩，江岩。许爸爸，我要许爸爸，你带轩轩回家吧。哎呀，许爸爸忙，你别不懂事儿。哎呀，我不要，你走开，我就要许爸爸。你这孩子怎么这样啊？哎，你打轩轩干什么啊？没事，轩轩，许爸爸送你回家。走。笑聲才為我送溫暖，你為我注入快樂沉澱。本來想等你回來，一起去給孩子買一件衣服，給他做一個衣冠冢。可惜又是樣。旭硕哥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最近事情太忙了，给轩轩生日都给忙忘了。临时叫你过来，不会耽误你什么事儿吧？没事儿。你要是实在是太忙的话，可以先回去的。买件衣服又不耽误时间，你们先逛，我接个电话。好。喂，妍妍。我不是让你6点前回家吗？你们在哪儿？我那个有点堵车，估计要迟到一会儿。江岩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明知道我在里面，还故意问我，想让我当众难堪？明明是你言而无信，谎话连篇，你现在还要怪我撞破是吗？我……等会儿，你来童装店干什么？你跟踪我？无耻！你想干什么啊？管我想干什么？你别找他们麻烦，是我顺路带他们过来买衣服的。让开！江岩，江岩，你要干什么？江岩，你干什么？童装，
江岩，你怀孕了，这个就是你要给我说的惊喜。我要当爸爸了，我要当爸爸了。江岩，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好，那我就告诉你，是啊，这是我之前给你准备的惊喜。可是现在，妍妍，我知道这些年你为了我们孩子吃了很多苦，打了很多针，身心煎熬很多年。哎呀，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才能感谢你。来，你先坐下，别。徐说，你觉得我现在有怀孕的喜悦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没怀孕？你说呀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徐说，这里这么多人，我不想跟你吵架。什么这么多人？你为什么？徐硕哥，你看这件衣服，轩轩穿怎么样啊？医生说你是男孩子，这套衣服你一定会喜欢的吧？诶，这件衣服我喜欢，给汪汪穿一定很合适。汪汪，你们家谁能穿得下这么小的衣服？当然是我养的狗的。你说什么？好，妈妈给你买。别跟小孩计较。怪我愚蠢，现在竟然还想把我给孩子准备的衣服给狗穿。江妍姐，反正这件衣服你暂时也用不上，不如就让给我吧。你作闹！哎，我想要这一件，给汪汪穿肯定很合适，我喜欢。妈妈，我就要那个。你跟一个小孩争什么？他8岁，你也8岁嘛，给他。你休想！这件衣服我谁也不会给你。这么大个人了，还跟孩子计较？可不是嘛，什么人呢？简直了！你好，麻烦你再拿一件一样的。对不起，这个是我们店铺的限量款，目前已经没货了。什么？妈妈，我就要那一件，我就要那一件，快给我买！江岩，你以后也是要当母亲的人，你就当是为我们以后的孩子祈福。如果他看到了，他也会更愿意选择我。给我们以后的孩子祈福。许硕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要买这件衣服吗？那是因为我要给我江妍姐，就一件衣服而已，孩子喜欢你就让给他嘛。放手！快松手！哎，你们俩别扯，别跟。江妍姐，不好意思啊，哎，江妍，你哎呀，怎么打人啊？是不是反社会啊？快往上放光他们！你疯了！我是疯，我是被你们给逼疯的。是你害死了孩子，是你让我失去了一个做母亲的权利。你们都是杀人犯，都是杀人凶手！你说什么？我告诉你们，他是我老公。啊，这男的出轨呀！你真是，这私生子都这么大了。原配打人，换谁不生气啊？没有的事儿，别拍了，你别拍了，走，再拍我告你们侵犯我肖像。江岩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就是想让我当众出丑，就是想把我的面子踩在地上，当众摩擦，对不对？
面子，又是面子！你脑子里除了面子还有什么呀？我看你就不该结婚，你就不配有孩子，你只管守着你的面子过一辈子。遥遥相望，远远相离。当爱被我们深埋在沙滩上堆积着的城堡，时间原来这个就是你的目的。你什么意思？萧炎，我知道你跟我这些年你不容易，但是你也不能这么有心机啊！你先是在医院当众提离婚，差点被我同事听见，今天又当众让我难堪，被他们围观。你就是想要离婚，然后获得更多的补偿，对不对？我有心机，我想要离婚补偿，难道不是吗？你让他们所有人都觉得这佳妮是我的小三儿，轩轩是我的私生子，你不是想要更多的补偿？结束！行，江岩，你想离婚随便你，离。不过我告诉你，我之前保存的金子，据说有一颗被盘活了，我要拿回来。你的金子？对，我的。你既然想要离婚，行啊，我就跟别人生孩子，满意了吧？我知道这些年你一次又一次的去做试管，你不容易，你累，你很委屈。我什么都给你啊，一切都给你，我什么都给你，满足了吧？别说，我跟你结婚，我23岁我就嫁给你了。我跟你结婚13年，整整13年，你就是这么想我的是吗？我的人生真是一败涂地。至于金子的事，你居然只有一声。江岩，江岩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你等等，我很快就会让你看到我的诚意，我是不会跟你离婚的。我诚意，妈，他到现在都不见人，这就是他的诚意吗？别等他了，我们开始吧。还是再等等吧，这毕竟是他第一个孩子，对他来说意义非同凡响，甚至比对你都大。妈，我没有阻止他，是他自己不来，而且说不定他现在还在陪他那个白月光的儿子呢。哎，妈听说父母二人一起建造的衣冠冢，对天上的孩子会更好。要不我再催催他。20分钟，我最多给他20分钟。好。喂，妈。我和江岩在江滩公园附近等你，20分钟内你来一趟。好，我马上就到。爸爸，你不能走，轩轩不想让你走。哎，你小心点儿。轩轩乖，徐爸爸有点急事。不要嘛，你不要走，徐爸爸，你不要走。他很快就来了。你不要走，徐爸爸，你不要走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不懂事呢？哎，你凶他干什么？他又不懂事儿。这瓶水2分钟差不多能吊完，应该能赶得上。这样吧，我等他输完液，咱们一起走。哎，怎么还不来呀？妈，
见到你。这个徐硕也真是的，活该他断子绝孙，那么久都不来。不等他，开始吧。爸爸，对不起，是爸爸没有保护好你，所以才会姐姐害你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徐爸爸，徐爸爸，徐爸爸。佳妮，你先带轩轩去公园转转，我去找姜岩。啊，徐爸爸，我就是徐爸爸，我不要。乖，徐爸爸忙。徐硕哥，你帮我去和江一姐解释清楚吧，不要因为我们母子两个影响你们的感情。你放心，姜岩不是那种人，他不会计较的。乖。啊，徐爸爸，徐爸爸，徐爸爸！我说真是的，什么事能比他自己的老婆孩子重要？我们就不该对他抱有期望。和我一起给孩子祈个福吧。爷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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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了来了，他来了，快起来！他还有脸来？哎呀，算了，来都来了，他毕竟是孩子的爸爸。可是，他和你一起给孩子祈福，这样对孩子更好。有什么话好好说，别当着孩子的面吵架，听到没有？徐爸爸，轩轩，徐爸爸，徐爸爸，轩轩，你怎么又把人家孩子带过来了？你太过分了你！轩轩，不是让你跟妈妈玩吗？你怎么来了？轩轩乖，徐爸爸有事呢，别捣乱。哎，我就是徐爸爸，我就是徐爸爸。哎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呢啊？你明知道姜岩他刚刚……我知道你不喜欢轩轩，但是他刚刚输完液，情绪不太稳定，我就让佳妮带他到公园转转。我没想到他会跟过来。乖，姜岩，他只是一个孩子，你生什么气啊？滚！我让你滚！把他们都带走！我不想再看到你们了，从我眼前消失！滚！好，好，好，我们滚。你冷静点。怎么？要不要去医院？不要太激动了，别碰我！姜岩，你怎么回事？你现在来还有什么用？你走，你走。哎，这怎么是个小土堆呀？小心点，别摔着。这谁这么没素质，在这弄了个土堆啊？真的孩子怎么办？什么东西啊，恶心死了！这件小衣服怎么埋在土里？难道是？轩轩，没事吧？姜岩，你有病是吧？你推他们干什么？你这个人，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你疯了！你发什么神经？我是疯了！我是被你的给逼疯的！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。爷爷，爷爷，爷爷，怎么了？快把药拎来这
这个病人一定要重点看护。去。老周，江岩怎么样？病人身体健康，只是精神上受创，暂时婚姻不行。精神重创？可能是他自己不愿意接受现实吧。毕竟他刚留。至于吗？轩轩只是个孩子，这心眼儿也太小了吧，跟一个孩子计较。你说什么？轩轩妈，也就是佳妮，我和她从小一起长大，她总觉得我和她有什么，所以就处处针对轩轩。所以，江岩真的是你老婆？你就是那个不孕不育，却碍于面子，一直未出现的丈夫。这件事情确实是我的责任。周大成，你疯了！我可是院长，你该打！你是院长又怎么样啊？我不干了！哎，你发什么神经？你知道他为了给你生个孩子受了多大的苦吗？啊？你知道那么长的管子插入子宫的时候有多疼吗？哪次不是疼得他泪流满面呀？什么？他不是对疼痛不敏感吗？那都是安慰你的话，你也信啊？你装什么呢？你太自私了！这么多年，在他身体健康的情况下，为了你，为了给你生个孩子，一次次的跑医院，一次次的咨询，一次次的满怀惊喜又失落。从23岁到36岁，13年呢，整整13年。我错了，真的是我错了。而你，作为一个丈夫，作为这家医院的院长，你连最起码的陪伴都没有，甚至在他苦苦哀求的时候，你竟然……我怎么了？周大成，你过分了！我就是看不惯你，你个混蛋！再说一遍，再说一遍！周医长，周医长，病人醒了。江岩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不是故意要伤害你的。千子，我是绝对不会跟你离婚的。千子，江岩，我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我知道你受了很多委屈，你来医院做试管这么久，我从来没陪伴过你，也没有人知道你是院长夫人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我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，我会证明我对你的爱，我也会给你一个惊喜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千子，江岩，咱们结婚13年，13年的婚姻，从20出头到了中年，我们都不再年轻了。你把青春给了我，你为我受了这么多罪，如果我现在跟你离婚，我还是人吗？所以你不跟江岩离婚，是怕别人说你闲话，还是为了你的面子？妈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爷爷，我们马上都要当父母了，你不是说我有一个精子被盘活了吗？你不是还要做一次试管吗？我们都要当父母了，还谈什么离婚？还有脸说孩子？你给我滚！滚！给我出去！你别激动啊！我求求你，别再刺激他了，行不行？滚死我！你放心，下半辈子我一定会对你好，对孩子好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受委屈的，爷爷。你们放开我，许爸爸！你走开！萱萱，许爸爸没事儿，跟妈妈出去玩啊！这怎么回事啊，许手爸？走什么走啊？来的不是正好吗？既然来了，就赶紧劝劝你的许硕哥，跟我离婚，你们一家3口
也能早一点整整齐齐。爷爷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就当是为了孩子好，早点给孩子一个家。这孩子多可怜呀，那么早就没了爸爸，实在是太惨了，太需要你。江野，别担心，我真的是为了孩子好。赶紧让你的许硕哥跟我签字。什么意思啊，许硕哥？我是不会跟你离婚的。郑佳妮，继续装你的绿茶呀，继续装呀，装可怜，装柔弱，给你的许硕哥看。放心，离婚协议撕了，我还有一摞呢。郑佳妮，赶紧劝你的许硕哥跟我离婚。对了，还有你。你也要加油哦，配合你妈妈里应外合，早点把你许爸爸变成你的真爸爸。你别吓到孩子了。别吓到孩子，别吓到孩子。真是讽刺啊，许硕！郑佳妮，你怎么这么没用啊？给你机会，你怎么不重要呢？还不赶紧劝劝你许硕哥哥！佳妮她不是那种人。许硕哥，既然江妍姐坚持离婚，那么你也没有必要再坚持一段错误的婚姻了。我一直都很喜欢你，我们已经错过了这么多年，不能再错过了。许硕哥，你也勇敢一点，你真爱的一直都是我，对江妍只是这么多年的习惯，不是吗？郑佳妮，你在胡说些什么？要不是他不孕不育，帮了你这么多年，如果我们在一起，说不定咱们的孩子现在都可以上初中了。我不孕不育。难道不是吗？许硕哥，让我给你生孩子吧。我身体这么健康，我保证1年之内你一定能当上爸爸的。许硕，原来你不只是在医院有所隐瞒，在外也是颠倒黑白，你可真是个男人。江妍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真有种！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是我不孕不育，是我耽误你儿孙满堂了。那我就祝你们早生贵子，承欢膝下。江妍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对了，还有这个孩子，你也别许爸爸许爸爸叫了，怪膈应人的。还是赶紧改姓，跟着你姓许，叫你爸爸的。江妍，轩轩他又不是我亲生的，你说这个干什么？你也知道不是你亲生的，你什么意思？多说无益了。为了你的白日光，为了你的宝贝儿子，赶紧跟我离婚吧。我都说了，郑佳妮她不是我的白日光，轩轩也只是出于友情，我这一辈子都不可能娶郑佳妮。我要怎么说你才会相信我？许硕哥，你说什么呢？为什么呀，许硕哥？他江妍给的我都能给，他不能生孩子我能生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呀？够了，郑佳妮，如果之前我让你造成什么误解，让你觉得我喜欢你，我向你道歉。今天当着江妍和你的面，我郑重承诺，我的心里只有我的妻子江妍，别无他人。我这一辈子、下辈子，我
我都不可能和我的妻子离婚，另娶他人。妈妈，现在你满意了吧？满意？你还真傻呀！我已经按照你说的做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我想怎么样？我想让你滚滚！你别激动，你还在做试管，要注意身体。滚！滚！下半辈子我一定会照顾好你和孩子。都别激动！滚！老婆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，我一定会照顾好你和孩子。老婆，照顾好孩子，你真搞笑。你知道他现在最需要什么吗？知道什么？算了，他确实欠江岩一个正式的道歉与交代，这是他欠他的。周大成，你说呀，知道什么？他现在最需要你在离婚协议上签字。宁拆一座庙，不毁一桩婚。你是巴不得我离婚啊？你不会是看上江岩了吧？这朋友妻不可欺，你也太无耻了！我没你这样的朋友。周大成，你来这干什么？周大成，院长，院长，新闻发布会已经准备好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无耻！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之前是院长的夫人。你的对不起，能换回我孩子的命。对不起，我已经从这家医院离职了。如果以后我不想再见到你。接下来有请徐院长上来讲话。各位，今天我要向大家郑重地宣布一件事情：我许硕，仁爱私人医院的院长，不孕不育。他一个男人为什么要官宣这件事？这种事不该藏着掖着吗？在这里，我要向我的妻子江岩女士郑重地道谢。这些年，她体谅我，包容我，默默为我忍受了很多。她一次又一次地去做试管，只是为了给我生个孩子。哇，这可真是绝世好男人啊！有很多男人，女人让他生孩子，他反而觉得自己应该的，这可真是人渣。可不是嘛，许院长他老婆好幸福，能嫁给这种好男人，他老婆上辈子一定是拯救了银河系了吧？可是最近，她有点生我气了，她甚至提出了离婚。不会吧？这女人真是不识好歹，这么好的男人竟然还提离婚，身在福中不知福。诸位，我恳请大家把这条新闻的热度推上去，让我老婆看到。我希望她能原谅我。推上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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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推上去。无耻！你先别激动啊，小心身子。老婆，这是你当时扔掉的结婚戒指，让我们重新爱过。老婆，我爱你。你不来，我不起。好啊。给我等着！我们都被许院长的诚意与深情打动了。他的妻子江岩女士会出现吗？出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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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婆，我就知道你会来，我就知道你会原谅我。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来过，好不好？我就知道你会原谅我，老婆。我已经意识到我自己的错误了，下半辈子让我保护好你和咱们未来的孩子。我。这怎么回事？你怎么了？许硕，我这辈子都不可能原谅你，你我之间从此以后恩断义绝。
婆，我不就是隐瞒了我不孕不育的事？我不就是没有官宣你是我老婆？你至于吗？就只有这些吗？许硕，你是不是太健忘了？哦，对，还有佳宁和轩轩。是，我对轩轩挺好，但是你不能因为吃孩子的醋，你就要跟我离婚，你也太无理取闹了。我无理取闹？许硕，你对轩轩就只是挺好的吗？徐爸爸，老公，徐爸爸，我疼。爸爸，是我肚子好痛，我要去医院，我得去医院。周医生在吗？周医生刚刚接了一个病人。去，把他叫过来。对，我对轩轩是有点偏爱。偏爱？许硕，当我跟那个孩子撞到一起的时候，是你先把手伸向了别人。当我肚子痛得要去医院的时候，是你对我视而不见。当我躺在急救室里，我肚子里的孩子奄奄一息的时候，是你把周医生给调走了，去给你白月光的孩子看擦伤。孩子？什么孩子？不是告诉过你了吗？你会不会还要说你怀孕了吧？许说，我就是……人家老公本来精子就不好，而且还是3代单传，错过这次机会，可能就断子绝孙了。我祈求了13年，好不容易给你准备了这个惊喜，可是，在那一瞬间，是你亲手毁了他，是你亲手把你唯一的孩子杀了。不可能！你在撒谎，你在骗我！不可能！他没在骗你。孩子流产之前，他苦苦哀求，声称是你的妻子，一次次的让我们救这个孩子。但是因为你的贪婪、自私、隐瞒，整个医院不知道你什么情况，最终孩子流了。你也在撒谎，你也在骗我，你也在撒谎！许硕，是你害死了你的孩子，你还让我亲手给孩子准备的衣服让给那个孩子，让他给他的狗穿。你跟一个小孩争什么？他8岁，你也8岁吗？给他。你还纵容你的白月光，诋毁了你孩子的一块种。你想起来了吗？还要我继续提醒你吗？我求求你，我求求您不要再说了，强爷不要再说了。我为什么不说呀？我为什么不说啊，许硕？你现在知道心疼了，你知道痛了，那我经历了这些呢？我陪你做了13年的试管，你知道当那抽进我子宫的时候，我有多疼吗？你知道，当我感觉我体内的那个生命，它在一点流逝的时候，我有多疼吗？你知道，当我一次的去求着周医生，我求他救救我的孩子的时候，可是你把周医生给叫走了，你让他给你白月光的孩子看擦伤，你知道我有多绝望吗？我不知道，教爷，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许硕，是你亲手杀害了我们的孩子。对不起，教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有用吗？对不起能让我的孩子回来吗？能让我这13年的青春回来吗？
许说，这些就是你给我准备的惊喜啊！那太好了，我也有一个惊喜要送给你。许说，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。我们依靠在白色橄榄树，它充值平行时空。你忘了你曾经说过的话了吗？你要说什么呀？你说，孩子！你跟我结婚就是为了孩子吗？你跟我结婚就是为了我的子宫吗？当然不是。那不就行了？我跟你结婚又不是为了你优秀的基因。你说，我们结婚并不是因为生孩子，对，我们结婚并不是为了孩子，是因为爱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再见好不好？我们不做事，我们不要孩子了，好吗？张岩，不要孩子了，就咱们俩，看别人大江大河，就变千山万水，我们不要孩子了。凭什么？许硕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你难道忘了吗？不孕不育的人一直是你，我是可以有孩子的。你是想让我陪你丁克到老吗？你已经浪费了我13年的青春了，你凭什么还想浪费我一辈子？对不起。许硕，你这个人就是太自私了。很多男人都是以丁克来掩盖自己的不孕不育，耽误了女人一生。江岩，你不要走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在一起好不好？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愿意为你做任何事。你放开我！你走开！你不许伤害我的许爸爸！真好，许硕，你的白月过了，孩子全都到场了，一家人整整齐齐了，我倒像那个外人了。江岩，我跟他们没有任何关系，我要怎么说你才相信我？好啊，那不如这样吧，许硕，你扇郑佳妮一巴掌，打到我消气，说不定我消气了，就会选择相信你呢。在说什么？你疯了！你刚刚还说愿意为我做一切的，现在又不愿意了。连小三儿都来了，简直无耻！这小孩怎么也这么绿茶呀？怪不得原配心要死。咦，这里怎么有个戒指啊？好好看呢，看起来很贵耶。许硕，看到吗？我不要的垃圾，别人都当成宝呢。那就送给你妈妈好了，顺便祝你们一家甜甜蜜蜜，和和美美。江岩，不要走！不要走，江岩，不要走！许硕哥，你让他走啊！住口！江岩，许硕，这辈子、下辈子，我都再也不想见到你了。江岩！妈，你只让我见他一眼，就一眼。你回去吧，妍妍不会见你的。你在这儿都站了3天3夜了，你看下那么大的雪，你再这样下去，身体会吃不消的。妈，这是我和妍妍离婚的时候，我应该分给她的东西，麻烦你转交给她，让她一定保重好自己。
妈妈，我想吃冰淇淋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去买好不好？嗯。